啊，讲今日人要修理啥物？修理啥物落啊？叫外地啊？这个我要做到红领，哈哈，这样做成功啊！昨啊3年啊，大人伫遐舞规步咧，舞袂成功啊。10箍银尔，敢偌才无尔？哈哈。人迄有研究精神，这个是大人的研究。你两个拢无研究精神，已经放弃啊！